小朋友们，你们看托罗给你们带来了什么新玩具？噔噔噔噔，它就是特利迦奥特曼的声光武器。这个是它的第二代用2款。这个是特利迦奥特曼的声光武器，这个是赛罗奥特曼的声光武器。一边是拿着圆环之臂的，另一边是没有拿着圆环之臂的。后面就是它的电池更换介绍、玩法介绍。现在让我们打开特利迦的声光武器吧。这把就是特利迦奥特曼的声光武器啦，是不是非常的大呢？这里是安装电池的地方，这里就是开关的地方，长按2秒钟可以触发开关。既然是声光武器，那肯定就有多种音效和多处发光啦。那就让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能发出什么样的音效和什么样的灯光吧。特利迦奥特曼复合型启动完毕。这灯光实在太亮了，现在让我们关灯来试一下吧。特利迦，把你的力量借给我，守护大家。这灯光是不是很炫酷呢？从刚刚的音效中，你听到了多少种音效？让我们来听一听吧。哇，这也太酷了！一共有13种音效哎。我们带着特利迦的声光武器来做几个 pose。这把特利迦奥特曼的声光武器简直帅呆了！如果把它带到公园上玩，我肯定是这个公园最靓的仔。好了，今天的奥特声光武器就玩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